这个女人真是太可怜了，她曾经是这个帝国一人之上万人之下的某氏，如今却被砍去四肢，囚禁在暗无天日的地牢中，而这一切都是拜她的好哥哥所赐。那个她曾经倾尽所有驱逐她登基为王的男人劳伦斯，今天阿尔蒂被拖到大殿上接受审判，旁边一个女人见到她情绪瞬间失控，张口就骂。让她激动的原因则是阿尔蒂害死了她的儿子，同时也是阿尔蒂的侄子。但是事实真的是如此吗？非常讽刺的是，真正杀死他孩子的人居然是孩子的父亲，他的好哥哥。这一切都是他策划的，而阿尔蒂却成了替罪羔羊。阿尔蒂看着眼前这张虚伪的嘴脸讽刺，当了皇帝的人还是改掉你这爱推卸责任的坏习惯吧。说完最后的建议，阿尔蒂便被送进了地牢，被逼承担罪名，受尽各种酷刑，最终被割掉舌头，砍掉四肢，简直就是一场生不如死的悲剧大片。意识渐渐模糊，阿尔蒂回忆起自己母亲，他的妈妈罗珊侯爵夫人米莉也是皇帝的地下情人，因为国家法律规定已婚者不能与未婚的偷情，所以皇帝便用权力和财富收买了侯爵，把夫人的位置给了他的情妇米莉。之后米莉生下了和皇帝的私生子，他的哥哥劳伦斯，而他却不是皇帝的女儿，就应该活得卑微，所以他妈妈从小就送让他成为了他哥哥的工具人，帮助他哥哥成为皇帝。自他记事起就从未得到过妈妈的爱，幸福对他而言就是另一个世界的东西，每一次的夸赞都只是因为他又为劳伦斯做了点有用的事。其实阿尔蒂并不惨，他知道他妈妈的温柔从来都不是给他的，只是他太渴望被爱，所以才甘愿被蒙蔽了双眼，给自己找各种合理的借口。他们是有血缘关系的一家人，是密不可分的。就抱着这样的想法，阿尔蒂做了很多坏事。他是天生的权谋家，死在他手上的忠臣数不胜数，整个天下因他生离涂炭，尸横遍野。就连利西亚圣女，那个被称为帝国希望的女人，也被他利用害死。而他所做的这一切，都是因为他的哥哥劳伦斯。就这样，阿尔蒂帮他登上了皇位，而等待他的却是现在的结果。想来这一生活着真是一个大笑话。正所谓兔死狗烹，他是劳伦斯的狗，这个地牢就是争主他的锅，这就是自食恶果吧。回顾这一生，阿尔蒂忍不住笑了，他清楚自己的恶行，不求被人原谅，唯有那一次阿尔蒂威胁圣女艾丽西亚嫁给劳伦斯，本以为他会恨自己，但是圣女却笑着说他原谅他了。本以为当了皇后的圣女应有尽有，但事实并非如此，劳伦斯仇视正统，痛恨人们尊敬皇后，开始孤立他，让他在这金碧辉煌的牢笼中慢慢枯萎。看着躺在床上的圣女面色苍白，阿尔蒂开始自责，而圣女直到最后都还在想着没能帮助到阿尔蒂，很抱歉。此时被割掉舌头和砍掉四肢的阿尔蒂在地牢里已经不知道过了多久，突然曾经的女仆贝娜出现了，先是嘲笑了一下他这位前帝国第一谋士的卑鄙下场，居然打开了手铐将他救走了。阿尔蒂不知道他将被带去哪里，由于身体留下的后遗症，没多久阿尔蒂就昏睡过去了。阿尔蒂再次醒来时便看到了那个曾经被他陷害过的女仆，暗想他为什么要救自己。就在这时德利跪下来对阿尔蒂说，请你帮帮我，我必须阻止劳伦斯的暴政。他被人割掉舌头砍去四肢，关在暗无天日的地牢中，来救他的居然是他的敌人德利。此时德利跪在他面前祈求他能帮助他推翻劳伦斯的暴政。阿尔蒂记起来的路上看到的凄惨景象，到处都是被摧毁的村庄，一群因为劳伦斯的暴政而无辜惨死的人，而眼前的这个人却为了帝国的子民毫不犹豫地跪下来向曾经伤害他的敌人求助，只为换得帝国子民的一点生机。但是现在阿尔蒂什么也说不出来，什么也写不出来。德利看到后绝望地走出帐篷，临走前还不忘安排好他以后的人生，祝愿他往后余生安好。阿尔蒂想着他效忠了劳伦斯一辈子也没有得到一句好，本以为一辈子也不会后悔当初的决定，然而现在他后悔了。虽然他没有什么良策，但是他有一个办法，那就是远古魔法阵。虽然魔法在这个世界消失很久了，因为这个魔法阵需要献祭生命，所以很少人会，但阿尔蒂却能熟练的撰写。阿尔蒂咬破舌头用一滴滴血凭记忆刻画魔法阵，一边暗想既然实力悬殊无法挽回，那就回到实力相当的时候吧，用我这条命献祭真是再合适不过呢。愿来世你可以实现愿望。只见一道紫光从魔法阵中冲破天际，魔法阵生效了。阿尔蒂从床上起来，看着镜子里完好无损的自己，没想到自己居然复活了，回到了过去。不管怎样，既然已经重生了，就好好利用这个机会去改写未来吧。回想起那个为了天下人跪下求自己的男人，阿尔蒂觉得心头一紧，下定决心这辈子一定要帮他处理所有肮脏的事情，帮助他摆脱暴君。阿尔蒂看着手中日记本，知道他回到了帝国482年6月2日，他18岁的时候，距离他继承罗珊侯爵爵位的20岁还有2年的时间。第二天早上，此时的阿尔蒂正在和他母亲和劳伦斯一起用餐，此时餐桌上正上演着一场母慈子孝的大戏。阿尔蒂看着顿时觉得这餐吃的难以下咽，想赶紧结束用餐。就在他起身想要离开的时候，他母亲米莉叫住了他，就是一通训斥。阿尔蒂也没搭理他，转身和劳伦斯申请说今天想去教堂，得到批准后便离开了餐厅。刚走出餐厅，突然一个熟悉的声音叫住了他，原来是女仆爱丽丝，她是第一个效忠阿尔蒂的人，却因为她的忠心被人毒杀了。阿尔蒂看着她还活着，心里好是开心，但是现在不是开心的时候。他交代了一下爱丽丝准备他的出行事，便回到房间，在侍女苏菲的一番打扮下变得楚楚动人起来。苏菲看着如此好看的小姐不禁夸赞起来，刚好被走进来的米莉听到，还别说，这个女人看着真是性感迷人，难怪皇帝会为她放弃一座蓝宝石矿场。此时的米莉厌恶地看了眼阿尔蒂说，你该不会想用你这张臭脸去勾引男人吧，听听这是一个母亲能说出的话吗，也真是绝绝子了。
同意的点两下屏幕。今天是阿尔蒂去教堂见德利的日子，他相信也是改变命运的开始。最近德利总是梦见一个被砍断四肢割掉舌头的女人，他总在德利的梦里哭泣，每每梦醒都觉得格外心酸。然而就在这时，他却和梦中的女人相遇了。这个女孩用远古法阵献祭生命，逆转时空，结果一觉醒来回到了18岁的时候。在去教堂的路上，阿尔蒂和德利相遇了。德利愣愣地看着那个和他梦中长相一样的女人。原来德利这几天一直梦见一个残缺不全的女人，不能说话，一直在哭，这是一个很悲伤的梦，每每梦醒都觉得很心痛。然而这一刻，一辆马车停在了他的面前，也许是命运的安排，两人就这样相遇了。德利命人帮阿尔蒂修好马车，绅士地扶他上马车，并护送他去教堂。到了教堂，阿尔蒂跪在圣人面前，他双手合十，虔诚地许愿，请求圣人原谅他上辈子犯下的错，希望圣人能庇佑德利和守护利西亚。祈祷完后，阿尔蒂命圣仆帮他安排亭子休息一会，并且邀请德利前来，他要感谢德利之前的帮忙。德利来到后院，阿尔蒂自我介绍，他是罗山侯爵府的阿尔蒂。雷利听说他是皇帝情妇的女儿，满脸的抗拒，他觉得阿尔蒂很有心机，故意弄坏马车来接近他，转身就准备离开，却被阿尔蒂一把拉住。阿尔蒂表示他不是故意弄坏马车轮子欺骗他的，只是为了骗过外人的眼睛，毕竟男女之间的偶遇发生爱情故事比较常见。突然阿尔蒂站起身来，霸气地对德利说，大公殿下，请您向我求婚吧。第一次被这样表白的单身狗德利差点没被茶水呛死，真是没想到会从一个第一次见面的小丫头口中听到这种话，这下把德利给整不会了。阿尔蒂见状赶忙解释，这样做是为了解决你的困扰，您不是因为凯旋仪式的问题和陛下玩了2个月的心理战吗？我知道您因为士兵们得不到应有的待遇而感到很苦恼，我可以帮你。您今天是来找大主教申请仲裁的吧？得到雷利的肯定后，阿尔蒂继续说，他这不是一个明智的选择，最终都会以失败告终的。但是您和我在一起就不一样了，我代表着劳伦斯，陛下很疼爱他们，只要您让他们认为您有可能支持劳伦斯哥哥，那陛下就一定会将荣誉还给你，士兵的问题也会得到解决。德利看着眼前的阿尔蒂问，婚姻能给你带来什么？阿尔蒂表示只是不想再继续做哥哥的工具人，不想再吃妈妈画的饼而已。殿下请您保护我2年吧，而我会帮您得到皇位。这是同一个频道的对话吗？怎么聊着聊着就变成自己要谋反了，简直没法聊了。阿尔蒂还在淡淡的说着，没让你造反，是继承。原来雷利作为大公殿下也是有继承权的。阿尔蒂还在一个劲的游说雷利争皇位，如果他不争，皇位被劳伦斯继承，那么帝国将变成人间炼狱。雷利听不下去了，转身离开。阿尔蒂看着雷利离开的身影出神，他知道雷利会想明白的，只是需要点时间。傍晚，就在小侍女收拾东西准备和阿尔蒂离开的时候，终于等到了雷利派遣下属来护送，这代表他接受了阿尔蒂的建议。回侯爵府的路上，他们碰到了皇帝的禁卫骑士。阿尔蒂知道皇帝肯定又在和米莉偷情了。回到府后，阿尔蒂去跟皇帝行礼，三言两语把皇帝哄得很开心。皇帝一高兴，就说想帮阿尔蒂找个好对象。米拉一听不开心了，他工具人怎么能出嫁呢？那不是大材小用吗？就在这时，守卫向阿尔蒂进来禀报，有客人来了。你们猜猜是谁来了呢？动动你们发财的小手，敲敲屏幕。下集告诉你们哦。这个女孩太可怜了，因为她的母亲米拉是皇帝的情妇，皇帝的女儿看到她不管三七二十一就先来一巴掌。原来之前阿尔蒂在和皇帝说话，侍卫来报说有客人到访，阿尔蒂知道是皇帝的女儿尤尼斯伯爵夫人来了，因为上一世也发生过这种事情，阿尔蒂只好先出来处理。刚走出门，阿尔蒂便听到楼下传来的大吼大叫，阿尔蒂刚下楼想要制止他，结果话才说到一半便被他扇了一巴掌。他气愤地让阿尔蒂叫米拉出来，阿尔蒂只觉得他太没有脑子了，警告道，你这种无理的操作只会让我妈妈米拉更成功，只会让你父亲对她更好而疏远你，我劝你最好回去好好想想。见女人犹豫了，阿尔蒂小声提醒他道，您曾经是皇帝最疼爱的女儿，您好好回忆一下那段时间的记忆，再用女儿的身份夺回陛下的爱吧。女人愣住了，没想到阿尔蒂居然在帮她。阿尔蒂见差不多了，让侍卫送她先行离开。阿尔蒂看着女人离开的身影暗想，她是用来推翻她妈妈的不二人选，可不能让她被陛下讨厌。不一会，皇帝和米拉忙完了走下来，就看到阿尔蒂捂着半边被打的脸，皇帝看了不好意思的道歉。阿尔蒂赶紧道，没关系的，尤尼斯伯爵夫人只是太想念她的父亲了。米拉还想趁机挑拨一下皇帝和她女儿的关系，结果被阿尔蒂几句话轻松的化解了。皇帝看着乖巧的阿尔蒂感到十分愧疚，知道她生日快到了，便问她想要什么生日礼物。阿尔蒂马上说不需要，而是自己准备了一份礼物，希望皇帝和米拉能收下。皇帝开心地收下礼物，说道，她是米拉的女儿，就相当于是她的女儿，让她不用那么恭敬。说完就拉上米拉去看个剧了。看着他们离开后，阿尔蒂暗想，如果是过去的自己听到你是我的女儿这种话，应该会很开心的。但家人现在对他来说只是甜蜜的幻想而已，今天的事能让皇帝对他有负罪感就够了。另一边，德利一个人站在山顶上，想着今天白天阿尔蒂和他说的话，想着父母含冤离世已经20多年了，一直以来都有很多人让他去为父母报仇，让他去当皇帝，但是为了让那些支持他的人活着，他只能远离中央政界，装作他厌恶权力。但是今天阿尔蒂和他说让他当皇帝，不是为了生存，不是为了报仇，只是为了百姓们的安危，为了守护帝国的百姓而成为皇帝。就这样，雷利想了一夜，直到仆从来找他。天亮了，他要入宫了。今日一早，雷利来皇宫拜访皇帝，想让皇帝兑现西部军的功劳。皇帝对此十分愤怒，他告诉雷利，之所以在室内见他，就是不想谈工作的事情，他们是一家人，现在只谈家事。看着朝他介绍女儿外孙女的皇帝，雷利只觉得讽刺，家人？什么家人？污蔑他父母谋反并杀死他们的家人吗？真是可笑。雷利想得入神，突然听到皇帝说让他和阿尔蒂好好相处。雷利惊讶，他昨天才刚见到阿尔蒂，下一刻皇帝就知道了这个消息。皇帝说他听说昨天是雷利派人送阿尔蒂回的家。雷利赶忙解释，不是什么大事，就是在教堂偶遇了罗山侯爵小姐，见他身边连个护卫都没有才出手帮忙的。听着他的解释，皇帝却不以为然，他让雷利好好和阿尔蒂相处，
西部君的事情三天后再处理，他不会忘记西部君立下的功劳。说着他给雷利递了杯茶，雷利接过茶杯满脸苦涩，皇帝只是因为听说他偶遇了罗山侯爵小姐的消息态度就转变得如此大，还真是讽刺。不一会雷利来到罗山侯爵府，开门见山说要找罗山侯爵小姐，管家吞吞吐吐道他好像出门了，但又说不出他去了哪里，因为管家根本不在意阿尔蒂去哪里，也不关注。经过的侍女连忙提醒他，小姐去参加达尔伯爵府的舞会了。得到准确消息的管家立马有了底气，马上换上一副专业恭敬的表情回禀公爵，大宫殿下，小姐去达尔伯爵府参加舞会了，您稍等一下，马上安排人叫她回来。雷利听着不禁皱眉，在这个家你的地位比小姐还要高吗？罗山侯爵小姐是侯爵府的继承人，我很好奇，你区区一个管家说让她回来她就能回来吗？管家知道自己说错话了，连忙低头狡辩，她不是这个意思，她是想说劳伦斯少爷马上回来了，大宫殿下可以先和少爷聊聊天，他派人去接小姐回来。雷利在他的话中听不到一丝对阿尔蒂的尊重，不禁皱眉道，看来是我误会了，我问的是罗山侯爵府的管家，现在看来你只是劳伦斯爵士的管家。管家听着冷汗直冒，不停鞠躬道歉。雷利不禁想起之前阿尔蒂和他说的话，他说他想要彻底继承罗山侯爵府，独立起来，希望和他行婚两年，希望雷利保护他。看着仆人对待他的态度，雷利不禁满脸苦涩，他终于明白阿尔蒂为什么需要他的保护。与此同时，达尔伯爵府舞会上，阿尔蒂安静地站在角落里，看着周围跳舞聊天的人群，在这群人中他显得十分格格不入。就在这时，一位茶香四溢的小姐朝他走来，阿尔蒂疑惑地看着朝他凑过来的艾迪亚伯爵小姐，女孩好似关心地问他，来得这么早，怎么一支舞也没跳？阿尔蒂听着淡淡说道，总要有人给墙当装饰。女孩闻言却大声惊呼，天哪，你怎么能这样说呢？真是太伤人心了，你这话不就是在说参加这个舞会的男士们既没礼貌又很无情吗？女孩装腔作势地说着，不忘瞥了眼阿尔蒂，继续嘲笑道，罗山侯爵小姐也有不对的地方啊，您已经连续四次穿同一件衣服来参加舞会了，就算是真正的绅士也区分不出来今天有没有邀请过你跳舞了，说不定是继承上次舞会跳过了。众人听着纷纷笑了起来。小绿茶见阿尔蒂每次宴会穿的都是同一件衣服，便想羞辱他一下，但重活一世的阿尔蒂又怎会是人人可欺的小可怜，面对他的羞辱，众人的嘲笑，阿尔蒂一点也不怂，只见他轻轻一笑，淡淡道，我长得丑，穿几十万两黄金的衣服也是浪费，特别是你身上这件，这刺绣，这材质，这做工，这么贵重的衣服就得穿在像小姐这样美丽的淑女身上，制作衣服的人才会觉得有意义。小绿茶听着阿尔蒂的奉承满是得意，不过接下来阿尔蒂的话他就不这么觉得了。阿尔蒂给在场的人普及了一下刺绣天鹅绒的价格，光是材料就要花费万两黄金，而伯爵小姐光是这样的礼服就有四件，这样算下来伯爵府大半年的收入全都用在小姐的礼服上。小绿茶听着阿尔蒂的话大惊失色，阿尔蒂淡淡的瞅了一眼他，继续道，看来你爸妈很疼你呢，都快破产了都没舍得告诉你，这两年大理石矿山收益很低，应该会在这两年内彻底报废。小绿茶听着阿尔蒂头头是道的分析，脸都黑了，身边的人群也开始骚动起来，还没等他反应过来，又听阿尔蒂继续分析道，你这身衣服如果是单纯消费的话确实是一笔大数目，不过如果是赌上家族命运的大型投资的话那就不算贵了，小姐这么好看一定不会辜负令尊的期待吧。阿尔蒂说完不忘朝小绿茶露出友善的微笑，小绿茶听着简直要气炸了，他愤怒地朝阿尔蒂大吼，质问阿尔蒂是在说他父母在卖女儿吗？然而阿尔蒂只是淡淡地看着他不做回复。就在这时，周边的人群都被雷利的到来吸引了目光，纷纷上前向雷利行礼，阿尔蒂和小绿茶也注意到了雷利的到来，面对上前朝他搭讪的人，雷利不做理会，他大步朝阿尔蒂走去，看着他朝这边走来的小绿茶立马兴奋了起来，露出娇滴滴的笑容，娇羞地喊着艾弗伦大公殿下。见雷利走到他身前，立马俯身行礼，准备向雷利介绍自己，然雷利却没在他身前停下脚步，径直从他身边走过，来到阿尔蒂身前。在场女士瞬间如遭雷击，她是来找罗山侯爵小姐的。雷利在众人的目光中朝阿尔蒂伸出手，阿尔蒂愣愣地看着那只友善的大手，思绪万千，但还是伸手握了上去。他很好奇雷利怎么会出现在这里，周围的人群也因为雷利到来变得躁动，然雷利却不在意，他默默地注视着阿尔蒂，却看到阿尔蒂嘴角隐约的伤痕，忍不住抬起他的下巴严肃道，你的脸怎么了？面对突如其来的关心，阿尔蒂眨巴着大眼睛无措地看着雷利，雷利看着他肿起的脸庞还有指甲抓伤的痕迹，嘴角还裂开了，便猜测地问阿尔蒂，是不是尤尼斯伯爵夫人干的？今天在皇宫见到他，他还让我代他向你道歉。面对雷利略带关心的质问，阿尔蒂觉得有些为难，让他别再说了。雷利沉默着帮他擦拭了一下伤口，准备带他回侯爵府。就在这时，小绿茶又开始过来刷存在感，他朝雷利行了个礼，然后暗示雷利绅士是要在舞会上跳一支舞呢，他还没跳，雷利可以邀请他跳舞。小绿茶想让雷利邀请他跳舞，却遭到雷利的严厉拒绝。雷利冷漠地看着上前搭讪的小绿茶，思索半晌问道，你是罗山侯爵小姐的朋友吗？小绿茶没想到公爵居然会问他这种问题，不过还是很有绿茶精神的微笑承认他是阿尔蒂的朋友。他本以为这样说就能拉近他和公爵之间的距离，不料雷利根本没有要和他跳舞的意思。雷利告诉他，他认为真正的绅士应该先照顾到场上觉得别扭的女士，而不是他这样的。
说到这里，雷利的眼神冷了几分，他冷漠地质问小绿茶，真的是阿尔蒂的朋友吗？真的朋友不是应该顾及对方的感受吗？你怎么一直盯着我说话？小绿茶被雷利的话说得满脸羞愧，周围的人群也开始对小绿茶指指点点起来。阿尔蒂见场面太过难堪，轻扯了一下雷利的衣袖，雷利低头看向阿尔蒂，阿尔蒂被他看得有些无措，只好低下头不和他对视。雷利静静地看着眼前这个女孩，她明明长得很标致，却因没有精力好好保养皮肤，导致一脸的憔悴。今天来参加舞会穿的也是昨天散步试的衣服，还有她的手腕纤细的像骨头一样，压根看不出她是罗山侯爵府的继承人，要受到多少排挤才会变成现在这样呢？想到这里，雷利觉得心上一阵绞痛，他再次朝阿尔蒂伸出手，邀请他和自己跳一支舞。小绿茶简直不敢相信，高高在上的公爵大人居然邀请又丑又土的阿尔蒂跳舞，周围人群也朝阿尔蒂投来羡慕的眼光。阿尔蒂却有些犹豫，他不想太引人注意。雷利闻言安慰他，没关系的，反正已经惹人注目了，再说我这个大公身份对你来说不是很好的装饰吗？阿尔蒂闻言思索两秒钟，在雷利的催促下将手轻轻搭在了雷利的手上，不过跳舞前还是和雷利解释了一下，他不太会跳舞，担心一会会踩到他，毕竟他这辈子还没跳过舞，雷利也很少跳舞，回复他道，一会要是被他踩到了请多包涵。寒暄完，随着音乐响起，两人滑进了舞池，伴随着音乐跳了起来。两人跳舞的动作都十分优雅流畅，完全不像生手，在舞池灯光的照耀下，两人变得十分闪耀，周围的人群看得不禁感叹两人的般配。此时两人的眼中仿佛舞会场上空荡的只有彼此。阿尔蒂将头埋入雷利怀中，其实上一世他和雷利也跳过一次舞，只是他们当时的立场不同，状态也不一样。上一世两人在公开场合也很少跳舞，都以为彼此不会跳舞，之所以雷利邀请他跳舞，完全是因为想拜托他照顾莉西亚圣女，因为他不相信劳伦斯会善待莉西亚，因为他们的婚姻只是为了巩固劳伦斯的正统性。他知道他们两人的结婚是阿尔蒂撮合的，为了劳伦斯，阿尔蒂不惜伪造神谕促成这段婚姻，但不管什么原因，这最终都是莉西亚的决定，所以对此他也无话可说，但他还是希望那个像他妹妹一样的女孩能够幸福，而他会永远守护莉西亚还有帝国。阿尔蒂想着上一世的场景，又看了眼前这个还什么都不知道的朝他微笑的雷利，突然脚下一个没站稳，眼看就要朝后方摔去。从前生的敌视到今生的相互扶持，阿尔蒂看着微笑的雷利五味杂陈。就在他以为即将摔得狗吃屎的时候，雷利一个旋转接住了他，在众人的掌声中结束了这支舞。雷利好笑的看着心有余悸的阿尔蒂，开玩笑道，看来我比你跳的要好一点。阿尔蒂认真的反斥，殿下是武将，和我比肢体协调是不是不大合适？雷利闻言不禁笑了起来。结束了舞会之行，雷利准备护送阿尔蒂坐车回侯爵府，阿尔蒂却想让他陪自己去见一个人。在路上，阿尔蒂问雷利，对于他之前的提议可有答案？雷利问他，是之前说的保持两年的婚姻关系并保护他两年就帮助他当上皇帝的提议是吗？阿尔蒂点头告诉他是的。雷利有些好奇阿尔蒂为什么说两年后和他离婚，阿尔蒂尴尬地看着雷伊，不知如何解释，虽然他知道原因，但他却无法解释，因为上一世雷利爱上像玫瑰一样盛放的圣女莉西亚是两年后的事情，现在还没有发生，他不想让世人给雷利贴上抛弃旧爱的标签，这一世的他想要保护雷利和莉西亚。雷利见阿尔蒂沉默着，不禁好奇，这个不能说吗？阿尔蒂淡淡地告诉雷利，他没有骗他，但真实的原因他还是无法说出口，只好找了个理由说他不想成为皇后，也不认为自己能当皇后，他所做的一切雷利可以当作他为了大义。雷利疑惑地看着阿尔蒂，半晌无奈道，你好像已经做好随时为帝国牺牲自己的样子。阿尔蒂无法反斥，因为他重生回来就是为了帮雷利保护帝国人民。雷利告诉阿尔蒂，他可以答应他之前的提议，但是他有一个条件，他讨厌身边的人受伤，所以如果阿尔蒂要和他结婚的话，就不能再让自己受伤，如果再有人欺负你，就和他打一架。阿尔蒂看着雷利认真的样子，忍不住笑了起来，心里甜甜的，有人关心自己真好。很快的，莱夫家到了，马车停在了贫民窟的街道上，街角到处挤满了平民。雷利走下马车，想要搀扶阿尔蒂下车，阿尔蒂正犹豫要不要扶住他的手，毕竟他已经习惯了一个人。雷利见他犹豫，一把将他抱了起来，并告诉他没有淑女先下车的道理。阿尔蒂感受着雷利的气息，心脏不受控的砰砰直跳。就在这时，一批穷人朝他们逼近，请求他们能施舍一点吃的。阿尔蒂在雷利的注视下穿上了侍女早早为他准备好的黑色斗篷。雷利疑惑他的装备这么齐全，就好像今天本身就计划好要来这里一样。阿尔蒂告诉他，他的头发在这里太显眼了，但他们需要低调些，毕竟这里全是平民。雷利眼神一瞥，看向周边朝他们靠近的平民，雷利的眼神带着上位者的威压，平民瞬间被吓到往后退去。雷利带着阿尔蒂穿过人群，他们来到僻静的小巷。雷利很好奇，阿尔蒂一个贵族小姐来这种贫困危险的地方是为了见谁？阿尔蒂告诉他，他想来见世代侍奉罗山侯爵府的管家。自从他父亲去世后，他就被米拉赶出来了，他身边一个值得信任的人都没有，他想尝试请管家回来帮助他，不过管家可能很恨他和他母亲，不一定会答应他的请求。不过他还是想用侯爵府唯一继承人的身份去试试。雷利感到十分疑惑，世世代代侍奉罗山侯爵府这样的贵族，即使离开了也不应该沦落到住这种地方才对啊。很快的，他们来到一个小酒馆，在酒馆中他们见到了曾经的侯爵府大管家汉森。作为曾经侯爵府的管家，即使雷利不认识他，他也是认得雷利的。他很好奇公爵大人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阿尔蒂出声希望能和管家聊一下。管家带他们来到一个看起来相对干净一点的角落，这里的环境不好，虽然他觉得这个地方配不上雷利的身份，但他现在只是一个在贫困区打杂的人，
很难带他们去更干净的地方。他诚恳地向雷利解释着。雷利没有说话，他沉默地看着管家，管家也不和他兜圈子，开门见山地问他来这里是有什么事。如果是来打听罗山侯爵府的秘密的，那恕他无可奉告。即使他被罗山侯爵府赶出来了，但罗山侯爵府在他心里依然是汉森一族的主人。雷利告诉汉森，他只是单纯的护卫，找他的人是他身旁的阿尔蒂。阿尔蒂脱下斗篷，露出金灿灿的头发，在月光下显得格外耀眼。他向汉森介绍着他是罗山侯爵府的阿尔蒂。汉森听到他的名字，面部表情瞬间变得狰狞。阿尔蒂，米拉的女儿，让侯爵府没落的罪魁祸首。汉森努力平息心里的愤怒，称呼阿尔蒂少侯爵。阿尔蒂淡淡道，你是第一个叫我少侯爵的人。汉森不自觉握紧了拳头，他在努力克制自己，但此刻的他其实已经气得全身颤抖。他压下怒火问，少侯爵来这里你母亲知道吗？阿尔蒂淡淡地说道，他来这里米拉不知道，如果知道的话肯定不会让他来。汉森再也压抑不住心中的愤怒、不满和委屈，他质问阿尔蒂知道他母亲犯下的恶行吗？阿尔蒂难过地闭上眼睛，过了一会才开口说道，他知道，他知道是米拉把侯爵府的所有嫡亲全部毒死了，还把罪名嫁祸给了汉森一家，而这一切只是为了让他成为罗山侯爵府的唯一继承人。雷利不敢置信自己都听到了什么。汉森没想到阿尔蒂不但承认了，还说得这么直接。这个女人她是皇帝的情妇，为了得到丈夫的财产，她下毒弄死了丈夫全家，只为了让她女儿成为侯爵府的唯一继承人。事后她把所有罪名全部嫁祸给了汉森管家一家，管家虽有证据，却知状告无门。在这个权力为尊的世界，没有人会在乎他们是不是冤枉的，没有人会在乎侯爵死亡的真相。即使是侯爵的亲戚，想知道的也只是自己能得到多少侯爵死后留下的财产。气愤的管家很想将米拉的罪行公之于众，然而却被女儿劝阻了，因为他知道侯爵府以后会由阿尔蒂小姐继承，而米拉是他的母亲。即使小姐知道真相，也不可能因为他们而和米拉闹掰，到时候他们可能连活着都是奢望。在女儿的分析下，汉森最终放弃了抵抗，他让女儿召集众人，通知他们离开侯爵府后，大家隐姓埋名，忘掉自己曾经在侯爵府工作过的事，只有这样，他们才能活下去。汉森回忆着那段让所有人封口的过往，他让所有人都改了名字，重新生活，然而他的名字却从来没有变过。虽然汉森家族消失了，但对他来说，那就是最高的名誉，反正他也老了，即使被米拉发现，也就是一死而已。汉森有些好奇，阿尔蒂为什么来找他？阿尔蒂沉默了一会说道，汉森，我来向你道歉。在汉森惊讶的目光中，阿尔蒂朝他低下了头，语带歉意地说道，我不是替妈妈向你道歉，而是作为罗山侯爵府的最后一个子孙，没能保护好家臣，我很抱歉。说完，阿尔蒂的头又低了几分。汉森看着眼前这个向他弯腰行礼的少侯爵，一时不知该说点什么。在阿尔蒂诚恳的道歉下，汉森感动地闭上眼睛，这么多年的不甘委屈在这一刻都得到了救赎。他的少主人知道他是冤枉的，他不是叛徒，他没有伤害主人，这一刻的汉森是欣慰的。另一边，罗山侯爵府，米拉气呼呼地把花瓶砸在地上，他怒瞪着管家，让管家把刚刚的话再说一遍。管家紧张地说道，艾弗伦大公殿下问他，为什么效忠的人不是阿尔蒂小姐，而是米拉和劳伦斯。米拉听后暴跳如雷，在他眼里除了皇帝，没有人比他和劳伦斯尊贵，他认为雷利没有资格这么说，即使他是公爵。管家一边偷瞄着米拉，一边小心地说道，公爵让他告诉米拉，罗山侯爵府的主人是阿尔蒂。米拉觉得雷利在胡说八道，质问管家为什么不反驳回去。管家连忙卑微地表示，对方是艾弗伦大公殿下，他不能反驳，不然大公殿下要杀了他也没人敢有异议。米拉气得咬牙切齿，但现实就是如此。他招了招手，管家连忙给他递上一杯水，米拉想喝口水缓和一下。他很好奇阿尔蒂是怎么遇见艾弗伦大公的，阿尔蒂长得也就那样，也不如他好看，怎么看都没个女人样，真不知哪来的本事居然勾搭上了艾弗伦大公。就在这时，一阵敲门声响起，一名侍从来报，艾弗伦大公殿下的侍从来了。他说艾弗伦大公殿下坐着阿尔蒂小姐的马车一起去个什么地方，一会就回侯爵府，让他们再次等待。此时的米拉脸色异常难看，你见过这么自私恶毒的女人吗？她为了牢牢抓住侯爵府的权力和财富，仇视任何靠近她女儿的男人，在她看来女儿就是她的私有物，是不允许有私生活的。此时她听着侍从来报说阿尔蒂和大公殿下出去了。米拉闻言脸色瞬间变得凶狠起来。就在这时，劳伦斯出现了，他刚在家门口看到艾弗伦大公的侍从在外面，不禁皱眉问管家出了什么事。管家见劳伦斯心情不好，赶紧跪下给劳伦斯行礼，准备解释一下。就在这时，米拉走过来打断了他，他亲昵地喊着劳伦斯，我的皇子，欢迎回家。劳伦斯带着些许恼怒的表情看着他的母亲，你做了什么得罪艾弗伦公爵的事情吗？米拉闻言不满地表示没有，不关他的事。想到这他就生气，不禁向劳伦斯发起牢骚，刚刚听侍从说那个战场上的武夫带着阿尔蒂出去了，也是稀奇。听到这话，劳伦斯皱起了眉头。米拉见他脸色难看，不禁担心他怎么了，可是有什么事情让他不开心？劳伦斯却不理会他的关心，他冷冷地瞪了眼米拉，问他有没有做什么对大公无礼的行为。米拉无奈解释，他没有对大公做什么，事实上他连大公的人影都没见到，他是来找阿尔蒂的，他知道阿尔蒂外出的地址就找过去了。清楚事情经过后，劳伦斯要求米拉不要插手和大公有关的事情，剩下的事情他会处理。米拉不解这是为什么，劳伦斯也不给他面子，直接说道，艾弗伦大公是位廉政清白的人，难得阿尔蒂做了件对他有用的事情，要是像妈妈这样的人出现，一定会把好事变成坏事。米拉震惊，劳伦斯这话是什么意思？什么叫他这样的人？劳伦斯冷漠道，你是真的不知道吗？大公殿下看不起你，不幸的是顺带着连我也一起被瞧不起。父皇之所以不能把皇太子之位传给我，
也是因为这个原因。他的话中的意思显而易见，被自己的儿子这样指责，米拉的脸色变得苍白起来。另一边，二弟向汉森提出希望他能回侯爵府帮他，他很快就会和大公结婚，从妈妈手中夺回洛山侯爵府，他要把属于他的财产全部夺回来。汉森作为侯爵府的前管家，对府中的财产和人事调度都是了如指掌的，他需要他的帮助。汉森很犹豫，他虽然能力没问题，但是他身上还背负着毒杀主人的罪名。二弟正色道，汉森先生，我会成为罗山侯爵，剩下的问题由我来解决，办法有的是。汉森得到阿尔蒂的保证后，真挚地表示他愿意追随阿尔蒂。见问题解决，回到马车上后，雷利忍不住开口夸赞阿尔蒂，虽然年纪很小，但驭人之术很是了的，居然能想到这么打动人心的方法来感动对方，让对方为己所用。阿尔蒂沉默一会说道，他并没有想感动汉森，他只是找了一个恰当的借口给汉森而已。汉森一家的日子过得并不好，还要抚养年仅14岁的孙女，他应该早就想离开了，但没有恰当的借口，他就没办法跟我联手。雷利听着不禁笑了起来，阿尔蒂脸微微泛红，问他笑什么。雷利好奇阿尔蒂怎么总把他自己当成反派。阿尔蒂愣了一下，转过头去不看他，嘴里嘟囔着，那本来就是事实，他本来就是恶人。雷利认为那些记得光荣时刻的人都不会想停留在不堪的时刻，而是努力挣扎夺回荣耀。阿尔蒂给汉森的不是一个借口，而是一个能够重让他重拾荣光的机会，所以他是因为阿尔蒂才回来的。他深爱着赐予他家族最高荣誉的罗山侯爵府，而阿尔蒂就是侯爵府的最后血脉。阿尔蒂沉默不语，雷利也没再说话。车厢里一片寂静，直到到达罗森侯爵府的庄园前，雷利又一次先下车，扶着阿尔蒂下来。管家见他们回来，立马殷勤地跑过来和雷利问好，这一次为了避免再次在大公面前失礼，他也朝阿尔蒂鞠躬行了个礼后才紧张地开口说，大公殿下，劳伦斯少爷说如果您来了，希望您能赏个脸，一起共进晚餐。雷利不太想搭理这个对阿尔蒂无礼的管家，面无表情地拒绝劳伦斯的邀请，随后又想了一下，朝阿尔蒂微笑道，如果是小姐邀请我的话，那就另当别论了。你们说阿尔蒂会邀请雷利共进晚餐吗？下集告诉你们哦。我可以不尊重情妇的女儿，但我要尊重即将成为我妻子的人。雷利微笑着告诉阿尔蒂。阿尔蒂闻言会心一笑。话说上集，雷利问阿尔蒂是否要邀请他共进晚餐，阿尔蒂温柔地看向雷利，拒绝道，他还未婚，深夜邀请陌生男子到家里去恐怕不太合适。雷利猜到阿尔蒂会拒绝，和他相互告辞准备离开。阿尔蒂看着彬彬有礼的雷利，不禁问他为什么突然对自己这么客气，明明之前不是这个态度。雷利温柔地看向阿尔蒂，米拉的女儿不值得尊重，但是我要尊重我的未婚妻。阿尔蒂看着雷利离开的背影，心中装满了感动。就在这时，一名小侍女前来找他，说劳伦斯要见他。阿尔蒂来到劳伦斯房间，劳伦斯明知故问道，他听说阿尔蒂和艾弗伦大公出去了。阿尔蒂闻言淡淡道，他们在伯爵府遇见了，便出去走了走。劳伦斯问他们以后还会相见吗？在确定他们还会再见面后，劳伦斯转身告诉阿尔蒂，他希望阿尔蒂邀请雷利来家里做客，他很想认识艾弗伦大公，就是一直没有机会。还没能阿尔蒂回答，门外传来米拉的尖叫怒骂声。阿尔蒂吓了一跳，听到这个，劳伦斯冷冷开口让阿尔蒂回去休息，不要理会米拉，他这种时不时发疯的情况也不是一两天了，要是让艾弗伦大公看到他受伤就不好办。阿尔蒂明白劳伦斯的意思，在他看来阿尔蒂现在是有价值的，不能被米拉打伤。阿尔蒂淡淡的答应，从劳伦斯房间出来，经过米拉门前，就见门口站着一群瑟瑟发抖的女仆。如果是以前，他一定会义无反顾地进去劝说米拉，然后被米拉打得遍体鳞伤，但是现在他不会了。阿尔蒂转身准备离开，这时一名女仆叫住了他，他颤抖着问阿尔蒂不进去看看吗？阿尔蒂回头淡淡地看着女仆问，你是觉得我应该像平常一样进去替他挨打吗？女仆没想到阿尔蒂会这样反问他，平时这种时候都是阿尔蒂进去被打。阿尔蒂没理会女仆的狡辩，继续往前走，边走边告诉女仆，最好趁事情变得更严重之前把里面的侍女带出来。女仆很担心自己进去会被打，阿尔蒂告诉她可以多几个人一起进去，共同分摊伤害，伤害就会低很多，侯爵府会给他们一笔丰厚的治疗费和奖金。等一切结束了，把里面的侍女带来见他。安排好一切后，阿尔蒂头也不回地离开了。女仆们咽了咽口水，他们知道这一次阿尔蒂不会再当替罪羊了。第二天，米拉已经平复了情绪，此时正躺在床上唉声叹气。阿尔蒂端了杯柠檬茶来给他，米拉看到阿尔蒂便开始抱怨阿尔蒂长大，开始不在乎他了，见到他生气也不管了。阿尔蒂和他解释着劳伦斯找他过去，他没办法。阿尔蒂知道只要涉及到劳伦斯，无论什么事情米拉都会让步。他用温柔的声音安抚着米拉的情绪，说他不会无视米拉。米拉得到了安抚后，一把抱住他，夸他是个可以依靠的女儿，多亏了阿尔蒂他才能活下去。这话说的，要不是阿尔蒂重活一世，差点就信了。阿尔蒂见他这几天心情不好，建议他可以和皇帝去别宫避暑，看看风景，旅旅游。米拉闻言马上来了兴致，就是不知道劳伦斯有没有时间陪他去。看着开始规划行程的米拉，阿尔蒂笑了笑，他知道在这种全家幸福出游的计划从来不会有他的位置。他告诉米拉，即使哥哥没时间，他和陛下二人世界也会玩得很开心的。他知道皇帝一定会和米拉去避暑旅游的，因为艾弗伦大公西部军的问题，皇帝已经头痛了好几天，能有借口躲开简直不要太开心。于是第二天，皇帝就开开心心地和情妇米拉踏上了避暑之旅。然而这也是阿尔蒂为自己的计划争取的时间和机会。几天后，今天罗山侯爵府收到了好几车的礼物，看着不停往里搬的礼物和笑容满面的服装店老板娘，管家满脸问号，完全不知现在是什么情况。他告诉服装店老板，他们夫人和皇帝去别宫了，不在府中，他是不是来错地方了？
老板娘闻言哈哈大笑道：“没来错，她是奉了大公的命令前来为侯爵府小姐送衣裳。”有个豪横的未婚夫是种什么体验？被差别对待，没有新衣服穿，摆下整个奢侈品店高定任你挑选，被下人欺辱无视，专属骑士为你保驾护航。话说上级公爵买下整个服装店的衣服送给阿尔蒂，却遭到侯爵府管家的百般阻挠。管家看着客厅堆成山的衣服礼物，看到咬牙切齿，这要是被夫人发现他就惨了，赶忙上前阻止，声称没有夫人的允许，小姐是不被允许收任何礼物的。然而不等他说完，却发现一名高大的骑士站在了他跟前。管家心里咯噔一下，被吓到支支吾吾说不出话。突然服装店老板发现了出现在楼梯上的阿尔蒂，赶忙问候行礼。阿尔蒂让服装店老板进来说话，他记得他没有叫过定制服务，不知道服装店老板来他家所为何事。老板说明来意，原来大公殿下买下来整家店铺的服装送给他。阿尔蒂有丝感动，他让女仆苏菲带老板娘去衣帽间。两人欢欢喜喜地离开后，阿尔蒂将目光转向楼下那名高大男子，男子赶忙向他行礼并说明他叫阿方斯，是名骑士，受大公之命，从今天起负责保护他的安全。阿尔蒂沉默了一会，命令管家给骑士准备房间，并要去位置安排在和他同一个走廊。管家闻言惊叫出声，没有少爷和夫人的允许，小姐怎可随意安排府中的事情。阿尔蒂目光阴冷地看向管家，略带警告地说道：“比尔，你说说看我是谁。”阿尔蒂边说边朝楼下走去，管家没接他话，见他下来一把抓住他督手腕，想要轻松拿捏他，谄笑着暗示他府中有外人，有什么事私底下说。不想阿尔蒂一把拍开他的手，还没等他反应过来，一把利剑已经抵在了他的脖子上。管家被骑士压着跪在阿尔蒂身前，阿尔蒂看着他淡淡道：“这已经是第二次了。比尔，罗山侯爵府因为你这个无能的管家，在大公殿下面前丢尽了颜面，做错一次可以理解，可是要是因为下人的懒惰分不清楚哪个是主人，那就是整个家族耻辱了。阿方斯爵士作为大公的眼睛居然看到这种场景，说说看吧，比尔，我是谁。”阿尔蒂看着管家冷冷的道。管家没想到这个平时在他眼里什么也不是的臭丫头，今天居然骑在了他头上，愤怒地朝阿尔蒂大喊，质问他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吗？如果夫人知道的话。然而他话还没说完，便被气愤的爱丽丝狠狠地扇了一巴掌。他早看这个管家不顺眼了，总是仗着夫人撑腰欺负小姐。爱丽丝这巴掌打得毫不留情，开口训斥：“夫人知道也不会怎么样，你以为夫人会像我打你这样打小姐吗？”阿尔蒂一脸冷漠地看着眼前的一切，管家捂着脸咬牙切齿，但他也知道现在的自己并不能怎么样。阿尔蒂冷漠地再次开口问他：“现在可知自己是谁？”狗仗人势的管家终于低下了头，低声喊道：“少侯爵。”阿尔蒂听到想要的答案，也不再和他纠缠，命令他去给阿斯方爵士和侍从们准备房间，全部准备完后拿着钥匙和账本来房间找他。管家愣住，但是此刻的阿尔蒂他不敢招惹，只能点头答应。两人走在前往衣帽间的路上，阿尔蒂为刚刚的那场闹剧向阿斯方道歉，人家刚来就给人看到这种丑态，他很不好意思。阿斯方闻言宽慰他：“没关系的，大公殿下已经和他说过了，小姐在家族中处境艰难，无论做出的事情多么无法理解，都一定是有理由，他只要相信他就行。”阿尔蒂神色复杂，上辈子他效忠了劳伦斯一辈子都得不到的信任，居然这么轻而易举的在雷利这里得到了，看来现在他可以往前再迈一步了。另一边，此时的雷利正在四处打探奥加之星宝石的下落，两人刚从商店出来，目前为止两人还没找到宝石。男人有点不敢置信大公居然要找一颗灭门家族的宝石和米拉的女儿结婚，雷利也没和他解释，其实这个宝石是阿尔蒂要求的，虽然他不知道原因，但他相信阿尔蒂想要这颗宝石肯定有他的理由。虽然他们认识的时间不长，但是雷利还是想要相信阿尔蒂一次。不一会，两人在一个挂了黑布的房子前面停下。挂黑布在帝国是扶桑妻的意思。雷利看着觉得有些不好打人，但他们并没有多余的时间再来一次。雷利看着前方，表情略微苦涩。男子上前敲响房门，一个女孩从里面走了出来。男子向他们出示介绍信，女孩看着介绍信瞬间了然。介绍人已经写信告知他缘由。女孩表示她爸爸虽然离开了，但是账簿还在，他会尽力帮他们找到宝石。不过他还不知道大公殿下要找的是什么宝石。当雷利爆出宝石的名字奥加之星的时候，女孩却忍不住全身颤抖了起来。男人看她颤抖的茶杯都快掉了，赶紧上前接过茶杯，让她冷静点。女孩忍住悲伤，拿出当年转让奥加之星宝石的合同给雷利看。原来七年前伊兹男爵开了个空头支票骗走宝石，事后却不履行合同付款，导致他家生意破产。男爵背后势力庞大，他们诉讼无门。男爵将项链送给了卡梅拉侯爵夫人，也就是罗伊大公的大姨子。这号人物不是他们老百姓能招惹的。卡梅拉侯爵夫人和罗伊大公年龄相差很大，一直把他当母亲一样对待，同时他也是罗伊大公最可靠的支持者。女孩难过的哭诉着，要不是男爵骗取了他家的宝石，他父亲就不会因为破产后不得已拼命劳作，要不是这样他父亲也不会死，男爵的行为等于杀了他爸爸。雷利将一袋金子放在桌上，这些钱足够支付宝石戒局上的金额，多出的当他给的慰问金。女孩闻言愣了一下，赶忙起身想把钱还给雷利。那个戒局现在就等同于一张废纸，要不是他爸爸一直放不下，他早就烧了，根本不值钱。雷利听着有些苦涩，如果是女孩的爸爸确实没有用，但他不一样，他是艾费伦大公雷利。